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4月5号，星期一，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1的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是驳香港金管局前总裁任志刚的混账话。那么我为什么要讲这个议题的原因，是因为我看到这个香港的肖若元先生正在讲这个话题啊。那么我听了一下，没听全啊，我知道大概说什么话。然后我就把这个任志刚把的话找出来，然后我们来说说这个话题。因为任志刚是一个非常有身份的金融家，或者叫银行家，他是银行家的银行家，所以有些话他说出来呢，他用他来说这个话呢，是非常混账啊。那么有些人不懂，你不懂装懂，那或者是搞错了，这没问题啊。但是任志刚来讲这个话就不对，所以他说这些话由他说出来，这就是混账话。所以我们今天来说说这个任志刚啊，任志刚是香港金融管理局的前总裁。香港金融管理局相当于香港的中央银行啊，相当于香港的人民银行或者是美联储啊，是一个非常重要。它是一个香港实行的是货币局制度啊，货币局制度。那么在这个制度之下，金融管理局的总裁，是基本上是整个香港金融业的大总管啊。他在这个岗位做的时间最久啊，所以他对香港非常的了解啊，香港到底怎么回事，他非常的清楚门儿清。他现在是什么呢？行政会议员，行政会议的成员。行政会议是香港的一个咨询特区行政长官的咨询机构，它不是决策机构啊，咨询机构。但是呢，特首要听行政会的一些建议啊，有些建议他会听的啊，所以他是有一定的政治地位啊。那么这个任志刚出席一个电台，什么电台我不知道，我没时间查了啊。他就说到这个美国将这个金融武器化啊。他说美国要是出招呢，不会，广东话叫不会去到太准啊。什么意思呢？就是不会太极端，就说美国真的要对香港实行制裁，不会太极端啊。他说所谓的金融，我拿的这个资料是来自于香港经济日报，我这声明一下啊。那么任志刚说，他的背景没怎么交代，就是估计就上来，就是最近香港会有一些说法，关注这个美国会不会对香港实行制裁。那么应该是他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他说这美国把这个金融武器化啊，那么他觉得呢，美国出招呢，对香港实行制裁呢，不会太极端。那么所谓的武器化，金融武器化是什么呢？有三点。第一个，不让投资者去美国市场啊，当然不是所有的美国投资者，是不让某一些投资者去美国市场。然后呢，不让这个集资者啊，也是某些集资者到美国市场上去集资啊。然后不让某些人使用美国的金融平台啊。那这就是所谓的武器化。但是呢，这个任志刚说，美国是全球最大的负债国，金额达到14万亿美元啊。中国是最大的债权国啊，连香港加在一起总共有4万亿美元啊。那么最大的负债国是否用金融武器打最大的债权国，这是受人质疑的。这个话呢就很混账啊，就是说这个世界上是什么呢？这个世界上是最厉害的，不是把钱借给别人的人啊，是这个世界上最厉害的是能够借到别人钱的人。为什么？能借到钱的人说明什么？说明你有信用，别人才会把钱借给你。你说我很有钱，我把钱全部借给别人，当然你是很有钱。但是中国的这个
这个债权呢，并不完全是它的债权，因为中国本身的外汇储备跟其他国家的外汇储备是不一样的。中国的外汇储备是基于人民银行的兑付承诺所保存的外汇储备啊，其他的中央银行，它的外汇储备它并不具备兑付承诺的义务，因为其他的中央银行它不需要去兑付，因为市场直接就兑付了。那么中国是一个外汇管制的国家，当你实行外汇管制的时候，那么中央银行就有个兑付责任啊，兑付的责任什么意思呢？你把钱拿到中国来啊，你拿来的钱是外汇，你跑到中国去用外汇换成人民币去用，那人民银行这个时候就有一个兑付承诺，就是等你离开的时候，你可以等值的把你汇进来的钱汇出去。这就是人民银行为什么要保存一个这么大规模的外汇储备的原因。所以，人民银行手上握的这个外汇储备，它不完全是债权，它也可能是债务啊。所以，这是有个兑付承诺里面，任志刚只讲他握的是4万亿的3万，加上香港是4万亿的外汇储备啊，放到美国的国债市场上去，你可以不放去的。没有人强迫你放的，你自己拿的钱放那去，因为什么？没地儿放啊，你只能放到美国去啊。所以呢，任志刚讲这番话呢是什么意思？这背后就是政治啊，用政治来用金融的这个语境来喊政治口号，这就是混账话。他只说其中的一部分。其他他就不说啊，这是一个啊。他说，如果不让人投资或者不给中国公司到美国集资，是否等于资本管制啊？这是任志刚的讲话方式。他质疑呢，他不说啊一个陈述句，他就用反问啊。那么不让中国的公司到美国去集资，是不是资本管制呢？当然不是啊。它是个自由市场，美国是个自由市场啊。他只是不让中国的企业去集资啊，他只是针对中国啊，所以当然不是啊。所以任志刚其实问了一堆的问题啊，说如果不让人用美元，是否等于外汇管制？不让人用美元，不让，比如说他制裁俄罗斯，俄罗斯不能用美元结算，那美国是不是外汇管制的呢？当然没有啊，啊，任志刚你不知道吗？啊。所以我说它是混账话，这是混账话。如果冻结他人资产，比如美国国债，是否债务违约？美国有没有冻结别人的美元国债呢？没有啊，它不是不归还美元债务啊。它如果是就是说美国国债它已经证券化啊，证券化它就是一个资产。这跟美国政府跟美国政府的这个债券到期不支付这个债务，债券违约就是你到期啊，这个债券到期你不还别人钱，那叫债务违约。如果它变成一个资产，那么我因为某个原因去冻结这个资产，跟债务违约是一个概念吗？当然不是一个概念。你金融管理局局长不知道，总裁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啊？他又说啊，他说任志刚说啊，这个给市场的印象是全球最大的负债国，搞资本管制，搞外汇管制，搞债务违约啊，就是会搞得很大啊，所以会引起市场的反效果啊，这是一个，他就是想怎么说呢？意思就是说。美国要是进行外汇管制，做这个动作就是外汇管制，做这个动作就是债务违约，做这个动作就是资本管制，这基本上是胡扯，啊，这基本上是违背了金融学的常识啊。
好，他就说，他说香港是使用美元的第三大市场，美国不会使出核子武器来禁止美国使用啊，就说他说美国不会用禁止香港使用美元啊，可能性极低。但是在居安思危之下，金融管理局仍然有很多的方案啊，比如说，如果美国禁止港元挂钩，港元可以挂钩其他货币啊。那么，如果美国禁止中概股，那么对香港更有利，因为资金会来到香港投资啊。那么他又说，他说人民币国际化可以减低对美元的依赖啊，香港资本市场可以借助人民币活跃使用，例如可以用人民币买港元啊。那么因为中资资本本身，中资股本来就是人民币啊，那么外国投资者可以选择你到底是要冒人民币的风险，还是要冒港元的风险啊？他说现在还没有答案，要看投资者怎么说啊。那客观上讲，中国有贸易顺差，有很多的储备，经济增长比美国快1倍多，人民币前景看升，所以香港推动到人民币在香港资本市场上运用是非常好的事情。如果能够成事呢，香港人民币国际化可以走得更快，那么香港金融中心的地位更稳固。那么以及资金流入这个港元的这个数量会减少，保持港元稳定会更容易啊。然后他说这个说这个每一个货币都是一个交易的单位，一个财富的储备，一个会计的单位，3个货币功能都很清楚，不会削弱这个香港元的地位啊。那么然后就是讲到这个中国的外循环为主体，内循环为辅助，香港如果能够勾住这个内循环，扮演什么角色？他这么说，他说这个在“十四五”规划当中啊，那么这个大湾区，大家知道大湾区现在在推动啊，消除这些生产要素流动的障碍，香港可以做很多的事情，可以做很多的生意，比如说这个香港人可以到内地去工作、去消费，然后最重要的是资金流动，比如说香港银行在大湾区可以接受存款、贷款。那么理财通也是资金流动的一部分，他曾经写过5通策略，资金流通、货币兑换流通，这个资金融通，资金货币流通就是港元可以在内地使用，香港也可以用人民币，然后资金融通就是银行的渠道、证券的渠道、股票的渠道，集资者、投资者可以在大湾区互动。这是天方夜谭，这个任志刚可以这么胡扯，也是醉了，也是醉了。他说啊，我把他的话全部讲完，然后我来总体的来评价啊。他说这个打通金融互通之后，同时要注意金融安全。管理风险可以实行额度管理，也可以实行单位管理，也可以实行项目管理等等反正讲了一堆这样的话，基本上后面这个就不重要重要的是前面这个。前面为什么会提到这个美国出手会不会力度很大？背景是什么背景是国安法，去年过了国安法。那么国安法之后呢，就是选举条例选举条例就是改变香港的特首的选举、立法委员的选举跟这个选举委员会的选举3个选举。这个3个选举确保中共把香港的这个选举条例改掉，改到什么地步呢？改到就是无论是特首还是立法会还是选举委员会的选举都被中共操控目的就是要操控。那么这件事情在这个人大层面已经完成了，这一次呢动作就有点慢，就跟上次不一样。上次这个
人大一过，这边马上宣布啊，马上就上来，马上就上来的目的是什么？就是马上就过，马上就过。嗯，这次呢就拉得很长啊，要到6月份，然后到9月份等等，这是一个啊，这是一件事啊。另外一个背景是什么？就香港12名这个民主派人士啊，现在判罪啊，有罪成啊，现在要判刑啊，要判刑。那么这两个背景啊，这两个背景，这件事情都在发生啊。那么美国这边就是原来是港版国安法通过的时候是川普政府啊，川普政府就基本上选择了就是放空炮啊，制裁几个人就完了啊，基本上没做任何的动作啊。我认为川普跟习近平有交易，在香港问题上是有交易的啊，否则的话会放这种空炮。如果这个美国啥都不干，可能是什么？可能是川普的认知问题啊，他觉得香港既然回归了，那就香港就是中国的嘛，跟我没有一毛钱关系，我不能干涉别人，这可能是个认知问题。但是美国又不完全是不动啊，不做啊，不作为，他还是制裁了一下啊，制裁了。可是他制裁了一下，说明什么？说明这里面就没有认知的问题。那如果没有认知的问题，他知道这个严重的后果，而他选择不干预，他选择不干预。你想一下，这里面如果没有交易的话，那怎么可能呢？双方打的贸易战打得如火如荼，香港一个这么顺手的这个工具为什么不用？所以我一直觉得，川普跟习近平是有交易的，因为博尔顿的书里面也有写啊，川普几次跟习近平提到这些事情。那但是川普下台了，现在换成了拜登啊。拜登上来之后啊，虽然有些人讲中国的日子好过了，你先看中国日子会不会更好过，更难过了？为什么？中美之间的对抗更激烈，而且美国不仅仅是跟中国对抗，而且他还拉着他的盟友跟中国一起对抗。好，现在问题来了，任志刚为什么突然讲起美国出手不会去得太近啊？广东话叫去得太准，就是不会太极端啊。就是说美国要制裁我们不会太极端，这是一个愿望而已啊，他或者是他的一个期望而已。他说明什么？他很焦虑，非常焦虑啊！就是我刚才说的这个，在这个背景之下，他又想判这个12个香港的民主派人士，这一头呢，这个选举条例又在改，是要把整个香港的选举制度给弄翻过来啊。那不知道拜登政府会出手干什么？这就是任志刚讲这番话的背景，他不知道他会出什么手，他就这个叫什么走夜路吹口哨，给自己壮个胆儿。其实根本的就是这个啊，所以他就说一番这样的话，说像美国不会出手那么重的啊。我们先讲讲任志刚是个什么人啊？我在当记者的时候，我对他很熟悉，因为我们一开编辑会，我不跑这个香港金融啊，我们有跑香港金融的这个同事，这个我们开编辑会就永远有他的名字啊，因为跟他有关系啊。任志刚呢是66年到70年在港大毕业啊，那个时候如果是在香港大学毕业的话，一定是社会精英啊，是那个岗位是这个学位是很少啊。那么70年取得社会学学士啊主修的是什么呢？主修的是经济学跟统计学。71年加入香港政府啊，那个时候大学毕业，要么就去金融机构，要么去政府啊。然后后来就当这个统计员，后来升为主任。83年，任志刚参与这个制定这个联系汇率，这就香港的货币制度就叫联系汇率啊。等一下我们再解释。85年，他参与这个联系汇率的制定的工作，当然他没有资格制定，他只是
他只是在旁边这个敲敲边鼓啊，真正做这件事情的一定是英国人啊。那个时候83年那个时代呢，都是英国人在这里做事，像任志刚这些都是英国人培养的这个公务员啊。到了85年，他出任这个副金融司啊，那期间处理了一个国际商业信贷银行的这个事件啊。那这是一个当时是一个蛮空洞的一个事件啊。88年，那88年就很重要了。88年这个港督是魏一信啊，魏一信在这个魏一信在粉岭的别墅，港督有个别墅在粉岭啊，粉岭就在新界靠近这个罗湖那边。88年12月，魏一信在他的粉岭别墅开过一次历史性的会议，商讨什么呢？商讨香港回归之后的金融安排，任志刚有参加，说明什么？说明他是一个被港英安排作为一个过渡性的人物，任志刚啊，那个时候啊。那么后来呢，任志刚就去这个边境罗湖，接了几名来自北方的大员啊，然后就从这个罗湖坐直升飞机到粉岭，然后就跟这个香港当时的财政司司长，翟克成翟哈森啊，然后他就被任命为1989年被任命为副金融司的司长啊，副司长啊，到1991年，任志刚被任命为这个外汇管理局、外汇基金管理局的局长。外汇基金是香港的这个外汇储备啊，其实外汇基金就是香港的外汇储备啊，他做外汇基金的局长，就是专门管外汇储备。1993年，香港成立金融管理局，然后任志刚在2009年啊，任志刚就当这个总裁，一直干到什么时候呢？93年干到2009年啊，中间涉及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98年的这个亚洲金融危机啊，他去打虎啊，打这个跟美国的这个基金啊，炒卖港股的这个基金啊，动用千亿港元击退了这个炒家，然后最后把他买来的这些港股成立了一个叫盈富基金啊。2001年，这个任志刚获得金紫荆勋章。2009年啊，这个任志刚这个离任啊，离任。2010年，任志刚就成为中国建行的非执行董事啊，这就是一个交换了啊，就奖励他啊，让你当中国建设银行的非执行董事啊。那么任志刚跟跟林郑月娥这一批啊，其实都是港英政府培养的这个精英管理团队的其中一个成员啊。当然，任志刚不是这个 AO 体系，这个林郑是 AO 体系出来，政务官出身啊，他是走金融这一块，金融这块更赚钱啊。那么坐直升飞机上来，任志刚是坐直升飞机上来啊，那可以说明他是一个中国方面也可以接受的人啊，而且跨越了97啊，成为一个香港稳定香港金融系统的一个关键人物啊，就是任志刚啊，大概就是一个这样的人物啊。大家知道香港是金融中心啊，在一个金融中心当中央银行的行长啊，任志刚做这个金融管理局的总裁，就是中央银行的行长，他对银行非常的熟悉啊，这个没有话讲。所以他讲的那番话，我说是混账话，这个话别人讲就可以原谅，但是任志刚来讲就不可原谅，因为都是混账话。那我来讲一下啊。我来讲什么呢？我先讲个这个关于这个，先说他说人民币的这个问题啊，说用人民币来买股票，甚至说用人民币港元可以跟人民币挂钩啊。我先说这个
港元跟人民币的关系吧。先说连续汇率，先讲讲港元的连续汇率。港元的连续汇率是什么意思？就是很简单，其实非常简单，就是港元跟美元挂钩。香港的任何一个银行，香港现在有3家发钞银行，汇丰银行、渣打银行跟中国银行。原来香港只有2家发钞银行，一个是汇丰银行，一个是渣打银行。那么香港回国之前把中国银行放进去，所以香港现在有3家银行。这3家发钞银行，这个跟中国不一样，中国发钞只有中央银行发钞，香港不是，香港是你由商业银行发钞。发钞其实并没有特别的，除了对这个商业银行有一些声誉上的帮助之外，对商业银行没有任何的好处，就没有利益其实没有太大的利益只不过当时是委托商业银行发钞那么商业银行发钞，它发钞模式很简单，就你看就是说这个连续汇率是什么意思？就是汇丰银行每发行7.8元港元，他就在他的这个库房存一个1美元的这个美金，就是以这个汇率等值的美元放到库房去，然后后来这个库房就统一放到这个金融管理局那边去那就等于就是他每发行1元港元就会在这个金融管理局那里放等值的美元，所以呢，港元是什么？港元其实就是美元那么金融管理局呢，就用这个7.8作为一个基本，它当然还有个浮动7.8有上下浮动，作为一个兑换承诺兑换承诺就是你拿着7.8美元的7.8港元的港元跑得去银行，它一定会换等值的1元美元给你。所以实际上呢，连续汇率的概念是什么概念？就是港元就等于美元，所以它只是不使用美元而已，它是用美元作为挂钩，所有的挂钩模式都是一样，就是这个意思，你理解吗？所以连续汇率，所谓的连续汇率，就是它每发行1块钱本币，同时就会用等值的外汇，就是美元，放到它的外汇储备里面去，就是这样，这就是叫连续汇率。连续汇率非常简单，连续汇率的本质是什么？连续汇率的本质就是港元的本质就是美元，就这个意思然后金融管理局有个兑付承诺，就是我保证你用港元能够换到7.8为兑换汇率的美元，这就叫这个外汇连续汇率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就是外汇管制。那么中国有个外汇管制，外汇管制什么概念？外汇管制，中国的外汇管制不是全面管制它是有2个账号，一个叫资本账号，一个叫贸易账号。所有的资金它都有2个方向，一个是资本项目，一个是贸易项目那贸易项目它是自由兑换的，就是贸易公司它不需要受到外汇管制，它只是办理一些手续它出口做东西拿到的美元可以自动的换成人民币，它要去进口东西，它也可以去拿着人民币换成美元，然后去进口东西在贸易项目是可以自由兑换的，只不过它要履行相关的手续，但是在资本项目是不可以自由兑换的。所以你拿的钱，给你一个额度，你在额度之内你能换美元，但是超过这个额度你就换不了，然后他不想换给你，你也没办法换所以在资本项目之下呢，是不能自由兑换的。好，我们知道这两点，你就知道任志刚讲用人民币去买港股是多么的荒谬。为什么？很简单，人民币在香港是有一个资金池因为有需要结算，但是在香港
在香港，人民币不是流通货币，流通货币是港元。那你怎么用人民币去交易呢？如果你用人民币去交易的话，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人民币要自由流通到香港来，你才能去交易，否则你怎么交易？你只有这么一碗水，可是那边有一地的菜，你要去浇菜，你用一碗水是不够的，你必须接个自来水管子才能去浇菜啊，对吗？如果你把自来水管子一接通到香港，意味着什么？那不就意味着香港成为中国外汇管制的一个窗口了吗？或者是一个缺口了吗？那钱不就直接跑到香港去了？如果可以在香港变成人民币可以自由兑换，否则的话，你用人民币去买了股票，然后你卖掉的时候是卖出港元还是卖出人民币的？如果卖出人民币的话，我得花呀，我要花的时候，我是不是直接就兑换成港元？那么是不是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整个香港就变成一个可以自由兑换人民币的地方，那外汇管制不就崩溃了？所有的钱不都跑到香港去了吗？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任志刚怎么会不知道中国有外汇管制呢？这是一个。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问题是什么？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是，就是刚才他说，美元可以跟港元可以跟这个，如果不想挂，如果美国不让港元跟美元挂钩，它可以挂其他货币，甚至可以挂人民币。挂其他货币我们先不说，先挂人民币。港元如果跟人民币挂钩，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港元也会外汇管制啊，对吧？你想一下是不是？如果它挂钩什么意思？挂钩就是我采用你这种货币，比如说联储汇率是挂美元，实际上香港流通的这些货币都是美元，只不过不是用美元的这个这张纸，用的是港元这张纸，但实际上全是美元。如果他把这个挂钩挂到什么？挂到这个人民币的话，那等于香港就流通人民币，那挂什么钩？直接取消港元是吧？直接兑换成人民币不就行了？如果香港变成人民币流通人民币的话，意味着什么？香港外汇管制啊，那怎么会有金融中心？所以任志刚讲这种话就完全是没大脑啊，这是混账话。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他说可以挂其他的货币，可以啊。你挂委内瑞拉币，可能吗？不可能嘛？为什么大家都要去挂美元呢？只有一个原因。为什么？美元是国际贸易结算货币，它作为国际贸易结算货币，它是基本上被所有人接受，就是当你兑换的时候，你给出美元，所有人都可以接受，在贸易领域啊。那所以所有发行用货币局制度的货币挂钩的只挂美元，没有挂其他的货币，因为当它挂到美元的时候，它的汇兑成本是最低的。因为如果我挂到欧元去，但是欧元不是主要的交易货币，我换成欧元之后，我还得换成美元，中间就有一个汇兑成本。所以最高效率的是什么？最高效率的就是挂美元，因为我只要换成美元，所有人都接受，他不用再去换其他的货币。如果你挂成日元，它也要换成美元，理解吗？所以全世界的货币局制度的挂钩对象一定是美元。港元可不可以挂其他货币？当然可以，但是它会影响你的交易成本。当你的交易成本比较高的时候，你就不会被拿来选择做交易，那你这个货币就有问题，你的汇率就会降下来，你就会跌下来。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任志刚讲我不挂美元，我挂其他的。他作为一个联系汇率的设计者、参与者，他讲这个话真混账啊！为了喊政治口号，
这是非常混账的话。好，我们来讲今天的关键点。他说，美国人不会出极端的手法啊，我就讲讲美国这个议题，我们前讲过。美国制裁香港，如果我们不讲制裁人的问题啊，我们就讲金融领域，它基本上有宏观手段跟微观手段。宏观手段是什么？宏观手段就是港元。港元就很简单，这只要制裁金融管理局，不让金融管理局使用美元结算系统，或者就是金融管理局不能使用美元，那整个的港元的连续汇率就崩溃了，因为你挂的美元啊。那你想一下，你手上握着的外汇储备几千亿的外汇储备，7000多亿吧，我印象中是啊，7000多亿的外汇储备，80%以上都是美元。那你不能使用美元的话，意味着什么？那你就要换成其他的货币呗啊。那么这是一个，就是说整个的港元体系就会崩溃。这是一个，这就是任志刚讲的这个核弹级的武器。这个核弹级的武器会不会用呢？我不认为不会用。为什么？香港有很多美国的金融机构啊，你这一下来这个玉石俱焚啊，那对香港、对美国的金融机构来说也损失很大。而且，香港还是它作为一个亚洲金融中心，美国很多金融机构它不一定说要跑到香港去，它是这个资金通道，你把这资金通道直接给炸毁了，那对美国的这个金融机构来说也是有很大的影响，所以它不可能在没有任何预警的情况下，哐当一下把那个资金通道给炸了，那美国的这些金融机构运行也会受到很大的影响。所以这个问题我不认为他会用这种级别的武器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好，他不用这个武器，他有没有其他的手段？当然有，他有很多层次的武器啊，我只说2个手段。第一个宏观手段就是港元，第二个微观的手段，机构、资金，或者我们叫这个证券吧，或者叫金融标的。从这3个角度，你就知道它可以做什么事情。先说机构，你美国找任何一家中资金融机构，在香港的中资金融机构进行制裁，制裁它很简单，不用太多，不让它用美元结算系统就行，啥都不用管，只制裁这一条就足以让它破产。这是一个机构，针对机构的微观手段。第二个，针对资金，就是限制进入香港的资金。因为美国有长臂管辖权啊，长臂管辖权，它的这个限制手段是有效的。它可以在某一个范围之内限制某一个领域的资金进入香港市场，那对香港的打击就非常的大。它可以从任何，比如说股市，比如说外汇，比如说黄金等这些商品市场等等，只要限制这一部分就可以了。这第二个。第三个标的就是限制投资者买某一类的金融产品，或者比如说限制所有的金融机构在香港买中国的国债，这是一种方式啊。限制标的，从这些领域可以进行精准的打击啊。那么现在的问题是，美国要采取这些行动，他考虑的是什么？他考虑的是有2个因素。第一个因素是什么？第一个因素就是中美关系。美国不考虑中美关系的前提之下，单独对香港进行一个制裁行动，它一定是在一个中美关系的大背景之下采取这个行动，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他要考虑这件事情对香港本地的影响和对美国金融机构的影响，所以这件事情第一个涉及的层面就是中美关系，第二个涉及的层面就是这件事情在香港产生多大的后果。第三件事情是什么？第三件事情就是这件事情对美国的金融机构、美国的金融行业有多大的影响。
把这件事情想通了，与可行，这件事情才会发生，这是一个啊。那么后果是什么？如果美国在香港的议题上出手，那他一定不会是单独出手，一定会跟英国合作，一定会跟欧洲合作。因为大家知道，香港作为金融中心来说，它无论是欧洲还是英国，都有非常多的利益在里头。所以在美国做这个动作不那么容易啊，没那么简单啊，它会更复杂。所以我之前讲，我说为什么新疆议题变成一个欧美合作的一个主要的议题呢？原因就是新疆议题涉及的利益很少，没有什么利益。中东有一点利益在这里头，但是基本上可以对欧美来说可以忽略，所以他们很容易走到一起来。但是香港议题不同，香港议题美国在香港有很多利益，欧洲在香港也有很多利益，甚至日本在香港也有利益。所以他们在做这个动作之前，他要让大家协调一致不容易，你怎么去协调？这里面有难度啊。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不是一个简单的话题，好吧？好，大体上我就从这几个方面，就是从两个层面，一个层面就是人民币跟港元的关系证明什么？证明任志刚那番讲话完全是混账话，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任志刚讲美国不会出核弹，也说这个美国不会，但是他忽略什么？忽略了美国不出核弹，但他可以出他其他的常规性的武器。我说微观手段，你怎么知道美国就不出了？所以这件事情，任志刚出来讲这番话，反映了什么？反映了特区政府本身，他现在很焦虑，很害怕，怕美国出手。美国到底会不会出手，我也不知道，因为现在现在有两点，第一点，你看这件事情发生在这一次的这个修改这个选举条例这件事情上，跟上次港版国安法不一样。上次港版国安法，人大开完会，然后人大常委会马上过完之后呢，香港马上公布，所以这基本上我印象中1周之内把这件事情给干完了啊。但之前酝酿了很长时间，酝酿了将近半年时间，然后就整个动作就很快，通过的时间一过，人大常委会马上开会，我印象中也是在1周之内开完会一过，特区政府就刊登宪报，就实施国安法，国安法一实施，然后就马上就成立国安公署，然后国安公署的负责人就到位。所以基本上你可以看1个月之内，港版国安法就在香港实施了。但是这次不是，这次就是香港人大开完会，然后人大常委会的会议拖了一段时间才开，然后现在还没有，那边还没开始动作。这是不是中间想看看美国方面的态度，还是已经正在跟美国方面讨价还价，都不好说啊，都不好说，现在不知道，我不掌握这个情况。但是毫无疑问的是，任志刚讲的这番话完全是胡说啊。第一个，美国要是制裁，它不仅仅有核弹，它还有常规武器，它不放核弹，不意味着它常规武器都不用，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港元的地位取决于谁？港元的地位取决于美联储，取决于美国财政部，不取决于人民币。所以如果港元没办法跟美元挂钩的话，意味着什么？意味着香港只能流通人民币，港元就会被取消，退出历史舞台，没有别的出路。港元会挂人民币那是胡扯，港元只能挂其他，如果挂其他的话，港元的地位也是不保，一样的，没有前途。因为挂其他的货币的话，港元会不被使用。当一个货币不被使用的话，它的汇率会崩溃的啊，一样的结果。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港元没有其他的。如果美国下决心要制裁港元，港元就会退出历史舞台。
香港就不在乎会成为这个金融中心，好吧？好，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有点长啊，今天主题就讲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那么进入互动之后呢，请大家不要聊天啊。那么4个情况、问题、观点、情绪，好吧？好，明显。启航蔡志宏啊，蔡志雄啊，谢谢 Mike 猪，谢谢自由雕塑公园 CA， 谢谢 Rick Han， 谢谢脱钩美元金融中心直接玩完，非常正确。情绪难以想象，港元美元脱钩是从任志刚手里说出来的。作为前金融管理局的主席总裁，居然说出这种逻辑错误的话，可以看出现在香港官员为了上位什么都干得出来。基本上你看你会觉得任志刚那一头白发，任志刚少年白，早早的一头白发。以前觉得任志刚很聪明啊，他是个非常聪明的。然后你现在看这一头白发下面全是水啊，一脑子水啊。提问：联系汇率管制是否会出现汇率管制而无法流通的情况？汇率管制，联系汇率是香港港元的货币制度，那么港元的货币制度可以自由流通啊。汇率管制是人民币啊，人民币出现，你说的是汇率管制，就是港元的汇率管制是不是无法流通？港元如果汇率管制的话，香港就崩溃了，怎么做金融中心啊？提问：王先生能讲讲 CCP 怎么控制香港吗？香港建制派这些公务员和媒体，还有油管上的蓝丝大 V， 不少人已经很有钱了，为什么甘心当蓝丝啊？ CCP 怎么控制香港？ CCP 先控制了政府，首先控制警察然后控制了政府，然后现在就要控制立法会，再控制选举会，就整个的控制了，全控了啊。那么蓝丝他们很有钱，甘心当蓝丝，我觉得更多的还是抱有幻想吧，就是很多人不觉得这件事情会到那么差的情况所以这些蓝丝们很多时候是他有钱就觉得哎呀，我们就忍一忍吧，忍一忍，维持现状，别闹了，一闹翻了，我这钱就没了。他这么想，他没想到共产党会到什么程度所以他是抱有幻想。我更多的是认为这些蓝丝他也没什么恶意，他更多的就是对共产党抱有幻想，他觉得他很多钱从共产党那儿来，所以他就做蓝丝呗我估计我没有蓝丝的朋友提问，请问王老师，中国要实现民主化，西方文明世界在中共这种策略性的进退中，究竟能起多大的推动作用？西方文明世界，这个好大的题目，这个不能一概而论。西方文明世界对中国的民主化进程起到的作用是很复杂的当然，起头是它，没有西方文明世界，中国就不会有民主化，因为你连样板都没有，你凭什么让它民主化所以起源是西方文明世界，但是中间起起伏伏、进退，到底起什么作用？有不同的时间、不同的背景、不同的条件下有不同的影响，所以我没办法在这里，这个要做一些功课，把它一一讲出来才行，不能够一概而论提问：香港现在是否出现外汇无法进行兑付义务的问题？毕竟现在香港已经是一个内陆城市，那还不是
中共想把香港变成一个内陆城市，香港现在还不是一个内陆城市，香港还是一个金融中心，港元还可以自由兑换啊。香港如果有一天发现它没办法自由兑换，那就有问题了啊。现在你说无法进行兑付义务，没有，我没有看到，你看到了告诉我一声，好吗？情绪加问题和国内从小被洗脑长大的粉红不同，在香港自由环境下成长起来的人，跪舔中共尤其可耻。结合一些艺人在公开场合的表现，请问这些人的道德底线那么脆弱不堪一击吗？他们内心的价值观已经被中共改变了吗？利令智昏，有利益捏住了啊，给中共捏住了他的下身，所以他会表现的这个令人不齿啊。背后是什么？背后就是利益啊。中国的市场啊，让中国进入中国的市场，中共很会玩这些东西。中共的主要的本领不是做事啊，是对付人，所以这些人都是被中共捏住的啊。提问请王老师讲讲港股通的操作机制吗？国内资金通过沪港通用人民币买港股之后抛出股票后，还是换成人民币？这样的话，是不是对中国的外汇管制产生冲击？它原来是有个投资额度的，投资在一个额度范围之内的事情啊。我认为这个问题不应该问，自己上网查，很简单，不复杂，好吗？我不答你，你们还是要有一点自己的求知欲望，不能张嘴就问，好不好？观点：任志刚可能为外汇管制和港币脱钩吹风，我不觉得。如果外汇管制跟港币要脱钩了的话，香港金融中心就不存在了，吹什么风？他不想发生的事情，这是特区政府不想发生的事情啊，这没什么好吹风，而且这个他自己控制不了。从根本上来说，香港金融中心的地位不取决于北京，也不取决于特区政府，取决于美国。美国只一声令下取消金融管理局美元交易的权利，香港的金融中心就不存在了，整个的港元就崩溃了，一声令下就可以放。所以这件事情，香港的这件事情，我一直在讲，对于香港来说，你看北京的脸色其实是搞错了方向，你要看美国总统的脸色。美国总统一声令下，这件事情就会不发。现在美国不会做这件事，我判断美国是不会做这件事。原因是什么？原因是美国的金融机构需要香港的金融中心，而且美国很多金融机构在香港也有投资。你把香港稀里哗啦一砸，他自己也会有损失，所以他不愿意做这个事情。但是这并不意味着美国就不会用这个武器。如果不用的话，它叫武器吗？也不是的。所以在某种条件之下，他也会用这个武器的啊。观点：现在的港府官员就像相声里借马褂的段子，上面的人胡说八道，底下的为了那些马褂，只能硬着头皮去圆这个无脑操作。也跟着一起胡说八道。提问：请问港币的存在目的是不是为了规避在香港直接使用美元，还是有实行货币政策的考量？没有货币政策。如果你用连续汇率挂钩美元，那你就直接受到美元的货币政策的操作，就是你的货币政策实际上是让渡给了美元联储局啊，就是说你实际上是跟着美国的货币政策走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为什么要使用港元？一定会使用港元，因为它是一个独立的关税区，它要使用自己的货币，这没有选择。那他为什么不用英镑？英国人也不想，英国人不想让香港的经济体和英国的联系没那么大，所以他如果用英镑的话，这会有问题，因为他就要接受英国的货币政策，那对香港未必有利，而且英镑没有美元更流通，英镑不是交易货币，而美元是交易货币，所以他采用
采用货币局联系汇率挂钩美元，这是非常合理的一个选择。CCP 让港元主动脱钩美元是不可能的。不过，西方跟香港切割完成的差不多的话，由于这几年中国美元外汇储备降得厉害，4万亿只剩下3万亿 ，CCP 必须防着美国搞垮香港经济，那就会选择让港币变成人民币第二，人民币取代港元，也是 CCP 自己喊口号做梦，人民币不可能取代港元。那是不可能的事情不会发，我们眼见的看不到的这第一个。第二个，让港币变成人民币第二，这句话没有意义。港币不会成为，港币要么成为人民币，就是香港流通人民币，要么香港继续用港币，不会成为人民币第二美国防着美国搞垮香港经济，我觉得全世界都没有像 CCP 这样的能力去搞垮香港。搞垮香港经济只有一个人，就是习近平，没有别人。所以防不防没什么好防，美国也不会去搞香港经济，搞到香港经济干啥？他要搞垮香港经济都不用搞了，一句话就已经垮了。所以我不同意你的观点，你的观点都不对，没有经济学的基础。观点，他们习惯了当前的生活方式，不愿意下定决心去彻底改变，然后这点被对方利用，用切香肠的方法一点一点拉他们下水。这讲蓝丝非常对。大秦赋里表达的秦国的策略就是中攻OK， 同意，我差不多也是同意这样。提问，请问王老师，现在中共对电动车的打击是出于什么样的目的？中共对电动车的打击，我不知道，你不要设计一个前提，然后让我答结果。你要先把你的前提讲清楚是什么，好不好？我这个问题我不答提问，关于人民币国际化，为什么拜登政府没有任何相应的政策？其次，美国未来像中国一样推出自己的数字货币吗？还是继续将比特币作为最基础的数字货币？我先答最后一个。比特币本来就不是数字货币，比特币是什么？比特币叫加密货币加密货币呢都不算，加密标的它不能算货币货币有个前提，我们叫中央化，加密货币是去中央化。那么去中央化它能不能成为货币？货币是交易的媒介。什么叫货币？货币是交易的媒介。我买米但是我去卖梨，我把卖梨的钱卖梨获得的钱去买米，所以呢，我不会用梨去换米。物交易呢效率比较低，因为你得搭配得上，所以有一个货币作为媒介进行交易呢，交易效率会提高，这就是货币的地位。那么所有的货币它有一个重要的前提，就是它能够拿来进行交易。那么比特币有没有交易性？比特币有一定的交易性，但是不那么方便。所以比特币算不算货币，我们可以讨论这是第一个。所以美国从来没有把比特币作为基础的数字货币，这是第一个所以你后面那个问题是不对的。第二个，美国会不会像中国一样推出自己的数字货币？第一个，中国还没有推出自己的数字货币，所以美国不会像中国一样做这个事情美国是在准备它的数字货币。美联储对数字货币的态度，我相信在过去1个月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今年以来吧发生了很大的变化。美联储已经在这个问题上已经变成一个开放的态度了。以前是觉得数字货币这件事情还不着急，现在好像美联储对这件事情已经比较积极了这第一个中国还没有自己的数字货币，还没出来这第二个。第三个，人民币国际化，拜登政府没有相应的政策。第一，人民币还没有国际化。美国有没有相应的政策？我没有看到它有没有相应的政策。这跟
作为一个不自由兑换的货币，它所谓的国际化其实是没有意义的啊，根本上来说是没有意义的。你可以作为一个市场铺垫啊，但是如果你自由兑换都没有实现的话，国际化本身是没有太大的影响，没有太大的价值的啊，好吧，就这样。提问：记得从前港英政府有一个政治部控制中共在香港的渗透，应该对政府人员也有控制吧？为什么那么多他们培养的精英现在投靠中共？这有什么奇怪？不奇怪，天换了，天变天了，换了一朝的这些人投靠新的，也正常，对吧？那你又不养他，你不养他，你还不让他投靠新的组织吗？对不对啊？所以这个我不觉得奇怪。什么林郑啊，不都是这些人吗？啊，包括那个范徐丽泰、林郑、任志刚这一票，特别是任志刚，任志刚很重要啊。情绪，王老师在上个节目讲到中共自洽的问题，我好像看到中共做任何事情都能自洽，从打土豪分田地到双减双交，到土改，再到土地集体所有，最后包产到户，反反复复，每次都能自洽。退一万步说，就算不能自洽，还能耍流氓。因此，我对西方文明世界对抗十步走一步的中共有深深的忧虑啊！你有什么解决方案吗？啊？观点：市场经济就像一盘高效率循环流动的沙子，而国企就像这盘沙子里的碎石头。当石头占据大部分空间，沙子流动就会受阻，整个市场运作不起来。而中国政府是不可能搬走这些石头，因为习一尊的眼里，这些碎石头照样可以流动。这就是小学文化的认知障碍，非常正确，非常正确啊！提问：1989年，我父亲北京上学，从来不敢跟我说政治话题。2020年我在国外开始思考自己以前的价值观中的非人性部分。多谢王老师节目里面的逻辑分析。前些天父亲告诉我，他怕我痛苦乃至抑郁，安慰我说当年他就是如此，并告诉我只要经济一出问题，所有类似香港跟新疆的问题都会爆发， CCP 也会完蛋。我不知道王老师怎么分析。你给我的信息太少了。只要经济一出问题，到底什么问题？什么类型的问题？什么规模的问题？类似香港跟新疆的问题都会爆发，导致 CCP 完蛋。我还是那个看法，CCP 没那么容易完蛋啊，没那么容易完蛋啊，中国也没那么容易完蛋，所以大家做好准备啊，做好思想准备。CCP 跟中国都没那么容易完蛋，所以我们要做长久的准备啊。提问：外国记者为什么要跑到台湾来报道中国的事情？既然采访不到，那么现在网络这么发达，回本国直接撰稿不就可以了吗？还是因为台湾是跟中国冲突最前线，又或者是文化相近，是地理位置靠近，哪个才是主因？不告诉你，为什么？这么简单的问题你不想一想吗？你都已经讲了一堆了。提问：这些年来和华人朋友交往变得很微妙，不自觉的会去猜对方的立场，判断对方是不是小粉红，说话变得很隐晦或者刻意中立，觉得很累。是否应该做自己，选择志同道合的朋友，还是给他们时间做改变？这个问题很多人说过。我觉得如果你觉得累的话，你可以自己改变了。就是这个世界上永远没有那么，叫什么？永远没有一个绝招，让你可以迁就所有的问题啊。那么你永远都要面对，你迁就这一头就不能迁就这一头啊。那我给不了一个答案，就是你这个招数一出去，所有问题全部解决，没有这种方案啊。所以呢，你跟你的朋友交往的时候，你要很小心，那你就会觉得很累。你要是没那么小心呢，你又怕得罪人，
所以这个问题没有办法解决啊，你就要明白，你就要做出一个选择，你到底想做一个怎样的人？那你把这个选择做好了以后，你就去做就好了。你总是不能够两头都能得到，甘蔗从来都是一头甜，不可能两头都甜啊。情况 One World Data，One World Data，Google 统计数据就是用这个，里面有根据各国官方资料统计的各类已注射疫苗的情况，其中智利的情况是科兴疫苗是其他疫苗的9倍啊，我不知道你说的是什么，9倍是什么东西啊？提问：最近的新闻很沉重的话题事件，听了以后心情久久难以平复，已经奔向知天命的年龄了，还是有不成熟的情绪。问王老师，当您了解准备这些新闻时，内心是否能够波澜不惊，还是依旧随着事件起伏不定？如何调节这些情绪？谢谢。好问题啊。作为一个人，你会受到一些外界的事物，你看到一些情况，这些情况、这些事件，这些好的事件你会高兴，不好的事件你会不高兴，悲痛的事件你会伤心啊，这是一个投射。那么，这是我们作为人类有共情人能力的人都会产生的情绪变化，这很正常啊。那么，所有的事件都会在你的内心做出投射。那我们有没有办法避免这种投射？没有办法，因为我们只要是活生生的人，而且我们是一个有共情能力的人，你一定会随着事件的波动而波动。我会看到一条新闻，我会看到这条新闻抱头痛哭，我会的啊，那很伤心。我会看到很伤心的新闻，我会抱头痛哭。我看到一件很愤怒，比如说今天的任志刚的新闻，我拍案而起啊，就是说任志刚讲这样的话太混账啊，所以我今天直接就取个题目叫混账话。你说其他人讲我就算了。这句话谁都能讲，就任志刚不能讲，任志刚不能讲。为什么？因为他是金融管理局的总裁啊，他参与设计了连续汇率啊，你还在讲这样的混账话，所以我就拍案而起，我今天啥都不做，今天我们就要讲这个。我们会受到这个情绪的影响，这个你不用为你的情绪被这个事件的影响感到羞耻或者觉得不成熟。我不知道你说的成熟是什么。如果需要成熟变成一个麻木不仁的人，那我情愿不成熟。人就是应该有情绪的。当然，我们生活的世界，我们在中国成长，我们生活的环境非常的恶劣啊，我们的情绪会让我们丧命，有可能啊。那么，这是我们的成长的背景啊，但是我仍然认为，我们有情绪，我们有情感，我们共情，我们为这个世界上的美好感到高兴，我们为这个世界上的黑暗感到愤怒，这是非常应该，这是非常应该的情绪啊！我不觉得有什么问题啊。当然，我作为一个主持人，我不能够做到这个镜头前面表现出我的不专业来。我的专业是什么？我专业就是提供稳定可靠的节目质量啊，所以我还是要控制我的情绪，让我表现出做出一个专业的节目来。但是这背后仍然是有情绪的，你还是能看到的。比如说，我今天就骂任志刚混账话，这就是情绪啊。我不觉得我们要完全把这些情绪抹杀掉啊，这就是我的看法，好吧？好，明谢 Daniel 江，谢谢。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现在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